波箱哥手把手教你如何更换你的特斯拉 Model Y 的空调滤芯。相比之下 ，Model Y 要比 Model 3要多出4个空调滤芯。接下来，波箱哥开始教你怎么更换。首先，第一步我们要更换机舱内部的4个空调滤网。特斯拉它是没有机盖拉锁的，我们通过大屏幕上面的前备箱开关触摸，机盖打开，机舱打开，打开机舱，开下机雨板，拆卸 T2 零花件，取下下护板，取下上层空调滤，取下下层空调滤，安装全新下层空调滤网。空调滤网一定要贴实。安装全新上层空调滤芯。空调滤芯安装完毕以后，再检查一下，装上机雨板。安装机雨板，再装上机雨板。机雨板全部给它拍贴实即可。现在我们更换副驾驶机舱内部有2个空调滤网，把这个侧板拆开，拆开以后这里有一个侧护板，这里就有空调滤网，把这2个空调滤网取出来，空调滤网直接扯出来，这是其中一个，下面还有第2个，再取出第2个空调滤网。内部一共有2个空调滤网，空调滤全芯已经安装完毕，然后安装这个小盖板，小盖板上面有个小螺丝，6毫米的，